听说我的生活是你们向往的生活。是这个吧，这个小一点。妈呀，我好感动啊！小一点。你说，再干一件。哎，手没洗呢。这炸的那是土豆片子，这是我的脂肪啊！救命了！你们看这个颜色，这离谱了！水煮肉片为啥炸素肉啊？我看你吃的挺香的。给喝点。我减肥啊！元气森林，零糖零脂零卡的，喝吧你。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尝尝吧。你哪为难了？哦妈！不能好吗？这试试看，居然！我先喝这辣椒。水煮肉片有豆芽，永远的神。第二口，这是家的味道吗？啊，我这不行，都尝尝吗？反正这玩意儿零卡零脂的也不胖，对不对？下顿再减吧。